这可以啊。我的公的。公的这么大都，这个已经6年了，终于不空中。继续干，继续干。今天风有点大，今天人多。今天我估计这个飞机师有10几个，太多了。风速。我给你们看一下这边好不好走？哦，全是淤泥。踩下去，踩下去，再上10公分深。啊，我们要继续啊！飞起啊！这个拿回家吃，挺肥。这个活跃度都挺大的，冷了。看一下这个一品母蟹啊！但现在给他嚼了，他都不嚼了，因为壳子的顶上有点疼。哟，已经退了一半了嘛？退了一半了。可以，这个没掉哦。这个不用绑，放在第2皮那里就行了。这一个大钩，1、2、2个。继续。好。这个跑掉，小心不脚啊！这个大，哦，可以啊，老婆，哦，今天螃蟹太难得了，哦，今天螃蟹，根本看都看不到。这个还好，这个是在手缝下面，有点水影。今天螃蟹就是寻宝，太不容易了。我这个宝是打架打坏了。这个是打架坏的吗？打架会打的。他这边没有了。嘿，已经3两，已经2两了，已经3两。来，给你来个特写。还是你厉害。我现在为止我还是空军状态。可以。好。这个螃蟹是刚从海里上来的，螃蟹来着，不行，那资源就这样子吧，这包饭大了，现在不行，这不是不好。人家不空军，哎，太费劲了。7、8两也别放过来，前段时间7、8两的都给他扔掉，7、8两的，为什么？因为没货了呀，没货再扔掉就变成空军了。来，有一片一片。这个螃蟹有点搞笑了啊！它以为我不看它，现在这个样子是看不到的。刚才我看到了，我看到它2个眼睛在这个地方。哟，小年蟹一个，漂亮！这个小型年蟹。留一个，
这个，这个吃也肥。今晚上抓不到螃蟹，这个4两的小圆蟹也给它扭起了。收了啊，嘎嘎嘎肥了。